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晴。今仔日2025头一天，准备一年的气力来好拍拼。家事国事，你敢有感觉如苍苍？今仔日咱来整理精细，大家通好照起工。首先，咱小介现场的来宾，头一位是咱国政基金会副研究员李正修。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新年快乐，大家好。那么第二位，台湾地科执行委员吴锡志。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第三位是中国文化大学政治学系退休教授杨泰顺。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大家好。第四位是咱资深媒体人陈明峰。大家好。那么继续，咱就来关心今仔日一早起，赖总统参加了升旗典礼。伊在升旗典礼当中呢，这头一摆以台湾智者智慧的智，迈向未来来做主题。今仔日嘛是赖清德头一摆以总统的身份来参加升旗，邀请到百工百业的这个代表来领唱国歌。民众党是由中央委员林富兰来代表主席来出席。那么国民党有台北市长蒋万安、甲立法院长韩国瑜。国民党党中央家己嘛举办了升旗活动，党主席朱立伦呼吁中央讲啊，要讲两华甲国内会当是对这岛来变作是和的一年。真欢喜的到小国旗入场。总统赖清德上任了第一个总统府头前的元旦升旗典礼，甲副总统萧美琴两个人拢穿着空军的英伦风衫，甲民众最近伫咧凯道唱国歌迎接新年。呼应今年的主题，台湾智者迈向未来。总统府邀请百工百业的代表领唱国歌，赖总统喙有小可开开，边仔秘书长潘明安是全程喙拢无震动，顶多是萧美琴正大方的开喙做伙唱。伫咧结束了，赖总统也特别甲行政院长杜英台，一个立法院长韩国瑜握手致意。不过，杜英台甲韩国瑜两个人是自头到尾拢无互动。替台湾加油！对于总统府头前的升旗典礼，民众党表示有收到邀请函，不过是照往例由首席的中央委员林富兰代表党主席郭文哲参加。另外，国民党是伫党中央甲举办升旗典礼，经总统法院叫也来参加。面对国会一直发生冲突，朱立伦点名执政党伫过去一年制造条件的对立。在民进党强力的杯葛，甚至用暴力的手段之下，我们立法委员团结一致。让25年来没有办法修正的财划法能够顺利的通过，80岁以上免84量表能够顺利的通过。台湾在民进党执政之下，尤其是赖清德政府之下，只能用一个字来形容，就是斗。这个斗才是国民党的代表字。扩权法案斗官员，暴力攻击斗立委。总预算拖延和选罢法斗人民，而赖政府是另外一个斗字，与国际盟友斗争合作，和人民斗阵站在一起。老爷讲，民主就是少数服从多数，另也是强调所谓政治纷争，拢必须伫咧宪政体制来解决。另外，朱立伦也讲到两华，强调求同存异，两华才法度和平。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咱看了头早这个新闻大吼，内面讲了真侪代志。第一，咱赖总统参加升旗典礼；另外呢，朱立伦也有讲到讲，去年这一年啊，拢咧斗。啊，不过这个斗往斗吼，咱来看这个民调，2024年对1月23号公布大选了后调野的差距，其实是无大哦，30%。甲25%，啊，这个民众党是22.5%，哦，这三党是其实是大概100吼。来到6月份，民进党变37%，吼，啊，这个甘仔色是啥物？
无特定支持的啦，变27%，吼，啊，刷来，即个国民党变17%，对25、6啊17，吼，即差别应该是有差别啦，吼。啊，若是民众党22.5变做14.3，啊，这就真差。迄阵时开始有出现了即个金流啊，钱的代志，一直来到11月、12月，这也未三读通过进前吼所做的。民众党啊，民进党35.8啊，感觉是27%，就是大家看到就讲啊，这拢坏。哦，所以我头一开头就讲，大家是毋是感觉讲安尼如苍苍，毋知要创啥物？啊，22.3是即个国民党对17%来到22.3，民众党吼14.3变做11.9。我先就即个民调吼来请教李老师，你认为即个国民党吼，虽然外口包括了青鸟，吼一直咧滴嘟嘟。所以你也看到朱立伦，他都所讲，伊嘛讲啊，这巴数量表，迄阮过啊，吼，我在违法，我过啊，伊有这个底气，通我来讲这个话是毋是这个民调？我必须安尼讲啦，因为去年咱去年1月13号，这总统甲立法院的选举了吼，这是正咱台湾第一届进入到这个朝大野小的这样的一个政治格局，这是正的一个朝大野小。迄当阵大家拢讲，啊，迄当阵陈水扁当阵是毋是？迄当阵因为第一届是咱政权轮替嘛，所以当阵大家对这个朝野要哪互动的这个关系吼，其实个啥无啥对，迄点个无迄个什么头绪啦。啊，我即届经过差不多20年，大家这个民主的这个发展吼，其实去年2024年1月13号开始，这个国会吼，才应该讲是正一个全新的国会。所以李老师，你的意思是讲，这个报中调，伊踮面仔冲，伊是有计谋的，有计划的，啊，而且是有计治的，啊，要安尼一路要来过关斩将。无啦，因为讲哦，你讲伊对这胡坤基，因即摆伊安那去做，我私人确实毋知，因这个党团。国民党的党团，因是安那去布局啦。啊，我会安尼讲啦，我是感觉讲，因为即马调野对咱这个政党的角色吼，确实有点仔这个分歧。因为咱即马看嘛吼，民进党过去8年，踮咧蔡英文主政的迄8年吼，享有完全的执政，顺便讲国会的这个角色吼，大家看袂出来。所以即马变讲国民党伊想要挽回嘛，因为好不容易伊用个踮咧即个咱的国会内面，给变讲是最多数嘛，变讲最大党，哦最大党嘛，啊不过伊无过半，所以变讲伊爱用伊家己的力啊去配合即个甲即个台湾民众党的即个合作，两个才有法度过半，所以即个时阵呢，变讲。即个因的党团有可能啦，像讲因要行甲进前无共款的路，所以因就用直接提出足济的法案。讲转来，老师，你认为这22.3是毋是代表着讲啊，佫有一定程度的国民党的支持者咧支持着国民党在目前国会安的这个方式？因为莫讲方向啦，就是讲即马这个应该用这个基本盘。你即马对我来讲吼，这是基本盘，这是其实是基本盘。所以因即马大家就是讲，我先徛稳我基本盘，我再来冲。因为就我你讲这个35%点8的这个民进党来讲，对因来讲，因为因即马掌握啥行政权、媒体嘛，所以对因来讲，对因的宣传来讲，当然较有占便宜啊。是。吴老师，你安怎看？这个国民党这22.3，其实甲25.2只差3%尔，甲这个选帅其实就是无差别。难道这个中间这个青鸟啊、媒体啦，大家咧讲这个国民党伫立法院安尼吼，安怎，拢无影响吗？嘿，当然是有点仔影响啦，吼。但是我嘛是认同讲，拄啊李老师讲的吼，就是因为这是基本盘啦，吼，国民党的基本盘应该是伫咧遮啦，吼。
所以对国民党来讲，吼，当然伊有一定程度的基本盘，伊的立委内底啊，立法院内底，吼，要法案嘛好啊，要处理，基本上有底气啦，那也是安尼讲哈。啊，但是咱这明显看到讲是民众党的落是上明显的啦吼。这代表什么？代表过去吼人民吼，当然有一段时间是认同讲要有第三个势力吼来去你的蓝绿制衡，会使制衡啊，或者是平衡伊的角色啦。但是民众党，人民并不是说，吼，你今仔日有第三势力，你就一定爱甲国民党夹，还是讲你无家己会使主张的立场，还是完整吼。所以你看到，当然，这过去这一党内底吼，一党内底吼，伊当然民众党伊的迄个党内的事务柯主席的柯文哲的事情吼，当然这个影响他的支持度没错，可是呢，他没有办法从国会里面。唤起支持者对于他的支持啦，所以我觉得其实这样从这个民调来做检视，就是讲应该是讲啊，人民期待的立法院的政党，好，不是讲今仔日你就一定爱甲朝野爱相搭，好，人民嘛不是希望讲大家看你演政治剧啦，嘛希望讲你安尼，你当然你要监督，你也是要制衡嘛好。你的目标是什么？所以呢，国家还是要前进。就这个数字来看，你感觉对民进党的启示是啥物？我感觉是安尼啦吼，当然民进党即摆是执政嘛吼，有行政权嘛吼，所以应该是讲如何去回到赖总统以国庆在古年国庆演说来对谈到的团结台湾的概念，也就是说。你有行政权，你该如何去跟促进朝野之间的协商合作？我讲这是也这点，因为伊家己嘛有安尼讲嘛吼。啊，第二，因为你有行政权，所以你有主动推动相关政策的这个能力。所以我看民进党虽然支持度也是很稳定啊，这也是它的基本盘啊，但是问题是说，虽然它的民调是支持度是高于其他两个政党，但是并不等于说那一定。一切拢做的拢对安尼。对，我刚刚讲各该爱需要讲爱去甲不同的政党要进行沟通。有啦，今仔日赖总统咧接受这个记者咧访问的时候，你甲问答的时候讲，要啉啊，来啉啊，要找韩国瑜来啉咖啡啊。咱爱等来看讲，因为人民期待，不是讲你有政治权利，或是说你在国会有多少席次，你就可以硬干哈。你个属要讲人民期待是你要促进国家的进步嘛。好，那我们看到的是这个过程当中嘛，也是需要沟通啊。不管是朝对野沟通，也要跟朝沟通嘛，弄修纲嘛。是啊，那就这个他说我新的信息，让杨老师知，这个国民党的这个李干秀伊算作是党团的干部，伊也讲，你莫干请这个韩国瑜来啉咖啡啦，爱请这个在野党的领袖来啉咖啡啦。杨老师，这总统要请这个国会议员来啉咖啡无请一个人的啦，尔啦。大多你讲这国民党党团就讲这话是合理啦。比如讲美国的例来讲美国总统若要请这国会议员来啉咖啡，还是讲大家来会谈一下那嘛是各个这个政党的领袖拢到底邀请。更较少数的嘛，对吧？对，因为国会是一个合议制嘛。你请一个人，你请韩国瑜转去，伊敢会使讲命令讲大家爱安怎投票？话袂叮当嘛。所以都还是爱请几个，比如讲，头仔讲的这种这个报召集人，还是讲这个民众党的这个召集人，这几个嘛是拢爱邀请。那执政党的议员当然嘛爱在座嘛，大家到底来参详，看有啥物问题，啥物看法无共款的，希望会使在面这谈话内底会使得到啥物协调嘛，这才是总统出面的这目的嘛。毋是讲大家请来做一个新闻，敢安尼占要曝光一下，安尼代志都解决，迄无可能解决的啦。迄嘛是爱大家内心内底大家认为讲都要合作，这政治才提落去。咱就知影讲，这政治若要让步你进我退，我退你进
这当然爱参详。不过，若是就这个民调来看，老师你认为讲因这三党吼，过去这半冬以来，咱免讲咱们1月份的啦，对6月份到单吼，虽然也未迄个三读通过这个时间进行伊所做的这个民调，我的感觉是，敢若这个无特定支持者有爬起来，其他的变动实在讲是无介济呢。啊，这就表示讲，因这三党其实你做恁的拢是家己靠家己人安尼啊，感谢呢。我不是安尼看法吼，所以我感觉这是代表讲各个政党伊的策略吼无共款，伊发展的这个方向，迄个方向无共款。你若照这比例来看吼，啊1月份的时阵，民进党有30%的这支持度啊，国民党嘛才25%了尔啦。哈，啊是安怎？那国民党变立法院的上大党？啊，所以表示讲这22%内底有真侪是认同国民党，还是讲支持国民党的，伊无去表示出来嘛？伊踮这调查内底无去表示出来嘛？哦，所以你今日来看，今仔你民进党佫爬起讲5.8%，哦，那国民党佫落落来22%，那毋过这个讲无表态，佫有27%，啊，这27%。以各种的因素，伊嘛去支持国民党啊。哦，比如讲，咱讲这国民党伊的地方的经营、地方的派系关系较好，哦，所以即个人可能是透过这地方的派系，哦，会煽动啊，是讲会开始啊，投票时嘛去投国民党啊。哦，这点你嘛要甲考虑入去啊。哦，所以这个数字来看哦，敢若会使讲是民众对这政党的认同啦，啦。哦，那有一寡人，比如27%的人，伊嘛是看人，无看党在投票啦。所以这无法度来看讲，到底因在立法院所作所为是民众是讨厌欢喜，还是支持，还是完全无关心？小可会使看会出来啦，啊，毋过吼，这无法度代表啦，这数字无法度代表啦。啊，当然你若表现到伤过分。啊，这一定波动一定会出现，会跳出来啊，一定会出现的嘛。民宏，你安怎看待这份阮经历的这个民调？我做民调的，就是做纯粹嘛，吼。你拄仔开始，你投就是1月份开始，哦，民进党有30%，你国民党有25.2%，啊，民众党有16%外，这个差不多甲总统大选的迄共款得票数差不多嘛，吼。就是讲1、2、3这样的排名啊，但是你看到中间的时阵，6月份的时阵，民进党突然猛爆到37%多，啊，国民党突然跌破20%，然后民众党还是维持14%哇，啊，这发生什么代志？这一定有代志，好，所以民调有变化啊，搁今仔年尾民进党搁落2%外，到即仔35%，嘛是加国民党22%外，加要13%外。啊，即仔民众党因为迄柯文哲代志，落到11%左右。啊，这就是完全讲，当然啦，做调研讲你要小伫立法院的互动。一定是有人无讲都侪拢对，都侪都拢唔对。但是你对这种政党的变化来看，是毋是民众认为你国民党主导伫立法院的成分较大，你要负较大的责任嘛？啊，我对你的支持突然对20外%，落到17%，佫等来你看你本来放暑假的时阵，就佫回来22%了啊。然后过了3法之后又调回来22%，所以他对你规划案还是有反应的。他认为你不应该这样做。也是一个温度计，温度计。对啊，就是一个测量嘛。啊，你民进党你民进党讲来个嘛，做侪问题啊。啊，伊为什么一直爬到35%外？啊，为什么国民党伫立法院做大党？哦，通过这样的法案哦，如果真正做好诶，为什么会落到22%？你也甲你
那个最开始的相比嘛，你中间国会扩权法案上严重的时阵，17%尔嘞，你国民党咧，国民党伫台湾即前几啊十党的政党诶，你的政党版图才剩17%，你表示有人走了嘛？啊，其实民进党，你讲你行政院无问题吗？大家都迄当阵就你讲啊，你立法院连卖创一寡有诶无诶，好好监督去掠迄民进党诶内阁诶弊案、查弊案，去监督迄内阁一寡无责任诶官员。你即样诶民调敢袂超过民进党？所以说，我感觉李纯迄赖总统诶民调好啊，赖总统得票率伫迄规个得票率是4成外，啊，伊即个民调是5成外。啊，其实你也放回这样吼，我大概讲这个时阵，迄民调专家拢甲我纠正，讲4成外是公民票，伊做的民调是全国的，所以应该说赖总统的得票是全国的20多%而已，可是他现在支持率是全国的50%，所以说这样的一个情况，你是要安怎？但是我是感觉讲如果民众你哪安尼讲？如果咱的推论，就是有全国有一半以上的民众支持赖总统，就是伊比伊当选的票数较侪支持啦。但是我唔知有偌侪，但是伊就是表示讲，伊比伊得的票数较侪。但是我是感觉总统你也是有总统的责任嘛。像立法院甲行政院对3个法案无共款的意见，你应该要跳出来协调嘛。你能发挥你宪法上的功能，叫院际协调啊！我拜伊都有写这文章啊！你不能叫行政院一直复议，复议也不会过，然后你更不要一开始就发动那个冲突性很大的罢免。那什么叫合法合宪的更大的民主国会全面改选？我今天有回答哦。没有啊。一共2个方向。没有。那我问你啊，他当时讲的是合法合宪的国会改选。罢免是合法合宪的国会改选，罢免是国会改选哦。伊是讲可能是改选国会哦。对，啊，伊是讲，我听一个马上请一下。罢免嘛，不是国会改选哦。国会改选意思，我们理解应该是全面改选啊。那我是感觉讲，伊今天就是愿意要，因为伊这我感觉伊伫选举的时阵，伊嘛讲过，伊甲蔡英文拢讲过，讲这条选举了后。我们车在压动共商国事嘛，喝咖啡嘛。后来你拖到现在1年都过去了，你也没有怎样啊？那你当然你现在的问题是你宪法法庭也没有办法开了或怎样？我觉得不是，倒也不是说怎样的，就是你总统应该顾及整个朝野的政治气氛，你应该负起责任，就是先用软的嘛，软的来解决，你再去提那个罢免嘛，否则3年都没来算哦，挡袂掉呢？那是挡袂掉，因为已经一档啊吼，我无希望咱的节目吼，大家拢讨论同款的议题啦。是啊，哦，是不是安尼？你也不该怪这将军，你3年。但赖总统今仔有释放就这个空气球啦吼。但我要先请教的李老师吼，既然3位吼，可能设置也有可能有无同款的想法，就是讲，这总统吼，你有主动权嘛？吼，你较邀请的吼，较巴结的吼。然后我咧想讲，过去有一个广告讲，好咖啡啦，甲好朋友来分享嘛，吼。有即阮看有当啊年过了吼，天清日头啊，大家好好啊啉一下咖啡，敢有可能？确实啦，因为对以总统的官度来讲吼，照你讲，即摆行政院甲立法院发生冲突的时阵。伊确实有这个角色，这个责任一定爱出来。伊袂用踮咧徛咧边仔看，哦，比如讲啊，我是这党的党主席，所以无要紧。我看阮这个国会内面该安怎看囡仔安怎用，嘿，斗安那，我才看方向来讲。照你讲是无用安尼，因为而且即马就像咱灭红子啊，超咧讲嘛。即马一方面你讲想要。赖总统讲要邀请韩国瑜来啉咖啡，一方面，因的民进党立法院的总召柯建铭讲开始要大罢免，
甚至讲要罢免韩国瑜院长。啊，变讲安尼，你即摆咧算这种所谓咱看讲两面手法，这种两手策略。啊，变讲国民党想讲，你到底是倒一面是正？你莫讲赖总统一面哦，撑手，大家讲啊，大家爱和解。你一方面点后壁吼，一刀要插落去。啊，变讲国民党就想讲，安尼到底是要爱去啉，也唔敢啉。即马和解嘉宾，莫行到后边变走味的嘉宾啊！你啉是不要紧啦，我是感觉是爱用什么基础来去谈到什么目的吼？啊，要这目的是什么？有安尼见面才有意义嘛？确实啦，所以讲变讲你即马开始的时阵，变讲你爱有即个，譬如说总统府的秘书长开始去规划嘛，讲要邀请谁，要谈什么主题，吼，安怎啊变讲调野要安怎和解，才慢慢去做，你才有法度讲为大人到后壁才有法度去见面，才有法度。大家不管是讲签署，还是讲发表一个声明，啊讲啊应该调要安来行，啊无到后壁一定大家跳背面的啦。是，岳老师，那如假使讲啊，用你来做策划，啊要来做会见会，那要甲伊讲啥物？你在话法，你就是安尼钱才济着啊！我甲你骂甲足济啊！吼，啊你这巴士量表，啊你甲宪束法，你嘛是讲甲安尼，咱是要甲伊讲啥物？还是讲无应该先对遮来？爱对啥物开始？对，拄啊嘛，有老师讲着讲吼，赖总统会使讲请各个政党的领袖嘛。好，哦，如果是从国会的角度来看的，我觉得基本上总统当然会使安尼做，但是总统伫宪法当中吼，伊是会使协调五院的，协调五院就是讲咱五权宪法嘛，那协调五院有任何争议的时阵，总统这个高度嘛，因为总统代表国家嘛，所以我比较倾向是讲赖总统要促进所谓的和解那应该是讲站在总统的高度邀请五院院长，不是当然，我觉得我也认同刚刚有老师提到，不是只有单纯邀请这个韩国瑜就是五院院长你把行政院、立法院各个院长都来，因为毕竟接下来我们看到相关人士之前刚通过这个考试委员嘛所以就是考试员等等这些其实都是总统在宪法上可以去处理的啦啊，当然你也讲要去邀请立委来吃饭当然还是林嘉宾啦当然他以党主席的身份，当然一定有一定既有对党内的机制，但是问题是讲，你总统如果要去处理立法院内部的事情，我刚刚在宪法上其实没有这样的很明确的一个角色里来对所以总统会使做。如果伊以党主席的名义咧？这唔是讲会使甲袂使问题啦，只是讲当然拄啊嘛，李老师讲啊，国民党嘛想讲你今仔是要啉咖啡是啉真还是啉假这咖啡该招比若以党主席的身份的话，他就变成是很政治上的政治的处理这样的一个纷争。当然政治的事情要政治解决啦但是问题是讲。我讲以党主席的身份，反而会有一定程度的冲突啦，就是政治上的冲突，反而不见得不容易化解。但是以总统的身份，透过五院的方式来去协调相关的争议，我觉得是有它的必要性。我那照他都有老师讲，议政之间韩国瑜讲伊转去，伊来话袂叮当，这个报困去啊。对啊。还是讲这个事做出来了，报困去看这个办事安尼好安尼。无可能讲。一摆啉咖啡或者是两摆啉咖啡，你啉啊几来摆，拢无可能讲一摆使所有问题拢解决嘛。冲突它必然在这个结构里面就是发生啊嘛，因为咱2月1号，今年2月1号，这新的国会上开始运作，就是这个政治格局嘛，朝小野大嘛那在国会席次的朝小野大这样的状态之下你不可能说我给那个好像变成是都会民进党刚刚讲，我给他要推动联合政府，就是我透过联合政府来合作整个政府的运作，
好，那这个是另外就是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层次了哈。但是如果说今天要去和解这件事情哦，当然要多次的进行哦，你要把所有的问题能够有一个平台来去面对它。上起码，我感觉人民吼希望看到的是讲，你上起码总统有这个建立一个机制，会使讲运用宪法的机制来去解决目前的政治纷争。啊，至于说能不能解决得了，当然他还是要回到我们的宪政体制啊。哦，你立法院还是有最高立法院机构的这个行魂嘛，行政院还是有这样的身份嘛。那我个人认为啦，其实我们也必须要很认真的来看待民主的机制的哈。咱袂使讲哦，今仔日哦罢免啊，还是讲啊处理比如说解散国会，或者是重新改选等等哈，或者是不信任票、不信任案，这些东西在宪法上、宪政体制上所赋予民主运作的机制。好，所以不能说哦，我要避免它发生这件事情，因为这个我们不愿意看到这样的政治上的这样的状态。但是问题是讲，对我来讲，我刚刚讲，该发生的哦，会发生。那也在正面来看待这样的事情。好，那因为咱也在运作的起来。好，比如就今天如果说复议了，那国会咱过去的来宾嘛有讲啊，过去改选吼算大家定来一百户的定来。对啊，因为当然不一定爱去改选啊。你今仔日讲国会啊，是讲哦，今天复议也有一定程度在重新讨论的空间。其实这也是一个民主政治运作的价值嘛。杨老师，你认为呢？我第一点吼，你头来讲迄个总统是毋是在用党主席的身份吼来协调这个政党之间的这个无共款的意见吼，这是非常的不适当啦。哦，你总统选出来都是代表全民嘛，代表全国嘛。唔通啊？对啊，你做党主席，你虽然讲你兼任做党主席，你的党主席的身份是咧协调你家己党内的代志，比如要提名的时阵，哦，你党内底无共款的意见的时阵来协调，哦，你才会使用党主席的身份出面。去甲这党内的同志吼，来协调嘛。啊，你若讲要甲其他的党，你既然当选做总统，你都无适当讲，佮用这个党主席的身份去甲其他的在野党吼来做这个交谈嘛。安尼这点我先做一个这个说明。啊，迄阵时阿扁啊总统甲连前，毋就是安尼咧见面？我感觉这都无适当啊！啊，你感觉迄届见面结果真好佳？结果当然是无好啦。是啊，但是我意思是讲，这个负面的意义是因为伊加一个身份，所以见面的人会感觉讲，哎呦，恁两个身份，你还佫有行政权，所以我咧甲你讲话的时候，我必须爱算讲你会对我安全，你的武器较济，安尼。那是当然的啊！你知影当你当然你看伊是一个总统啊，你袂去想着讲你今仔叫我来是党主席吗？对无？因为你有迄个权嘛。啊，第二点我要提起的，就是讲吼，即届咱用这偌清定点这元旦文告内底吼，提起讲国内的政治纷争吼，必须在这宪政的体制内吼，依顺这个民主的方式来解决，哦，才会使持续的深化民主。哦，这句话是啥物意思呢？哦，所以大家有提起讲，啊，伊会使讲互议啊，互议袂过嘛。咱讲一句歹听，这互议今仔这制度按2/3。甲降到这个半数，迄是伊当初国民党甲民进党联手来通过这修宪的啊，哦，所以这家己做得来啊，袂使怪别人啦。啊，你复议若袂过，佫一条路啊，无需要行到讲啥物解散国会啊，因为解散国会行政权迄是被动的权利啊。你若在野党无提出讲迄落要倒阁，你无法度解散。党袂使家己提出来。啊，不过咱这即摆到行到咱这民主化行到今仔日，咱有一步哦。我顶届嘛，踮咱这场合来去讲过，都是公民投票嘛。哎，因为公民合法啊，公道法第14条内底就有规定嘛。你行政院你会使提出这个复议案嘛？你若感觉讲，这立法院通过这个法律对我真不利，哦，对家己国家这未来的发展不利，你会使要求讲提出迄个公民投票嘛？迄连连署都唔免的。你要需要你这个行政院议会来通过，你就会使差不多15天以内都要做投票。投票，对啊，你要投票好就用都华总统讲的啊，哦，要用民主的方式来解决啊。
啊，你公民投票这里，大家认为讲这踮咧民主的运作内底上民主的一个方式嘛，啊，你就行这步嘛，啊，伊这就踮咧这个国会这个民主以上嘛。啊，这，你认为这发生的可能性真大吗？啊，就看执政党的魄力啊，你敢做唔敢做啊？你要做，你有这个条件啊，你有这个法律点样甲你支持啊？啊，你若唔敢做，你就敢若讲要去发动罢免，啊，大家就甲你想讲，你咧做对，咧政治斗争啊。民宏你安怎看？不是啊，我感觉大概这种朝野会面哦，那种充满了阴谋论，各党各派那种鹰派呀，哈，鹰派就是讲哦，你莫去面啊，一定甲咱骗啊，好，就像你看连战跟陈水扁刚好结果，啊，除了施明德有好结果以外，其他这种朝野的这种，我们就知道那个台词是什么，所以我嘛是感觉讲，你不要一开始就开始做政党的，因为我觉得那个东西啊，非常的怎么讲，非常的很多人一定会很多意见啊，你麦克啊，我们要投降吗？还是怎样？就是这种人嘛。然后你如果那个，你看我下面的文章说，你是要投降吗？看，我就觉得说很奇怪。那我的觉得就是说，你用一个实际的东西，譬如说你现在法案有问题，你就找行政院跟立法院来协调，先从这种小的东西开始做起，看气氛如何嘛，看气氛如何。民宏，我问你，今麦倒一项是小的？今麦这65岁以上拔除量表，一个咱关系到165亿。无啊，你院际协调的时阵，你用提出来，你要什么样的法案要协调嘛？你行政院治安难选法案给立法院协调嘛？所以说这个没有大小，院际协调就是一个很大的事情了。是啊。然后你既然是对更小的部分，就是你赴美去参加川普的那个团，我先见面里面不是。因为我看那个代表的当然是立法院院长韩国瑜，可是应该还有江启臣嘛，各党都有啦，对，各党还有。可是这种东西，这个团呢是没有什么立法院或是朝野的代表性的，但是它包含了朝野，所以说总统要行这步，伊嘛真细意啊，伊嘛无啥敢行嘛，因为。伊东来无鹰派吗？所以我觉得他讲这个东西的时候，是要从很小的地方开始试嘛。譬如讲，都一个较小啊，就是赴美代表团啊，就是讲啊，咱这旅行团啊，要来招。对，我来讲，赴美代表团不管伊是被林大和解咖啡，还是不林大和解咖啡，伊势必得出发前都要见总统的啦。这是势必要见的嘛？你代表总统去参加美国总统的就职，选上讲啊，你起面起高啊，咋好啊？喝一点嘛，一定是这样。他一定用这个当那个试探的气球，然后试探如果进一步可以的话，可能国是会议才可能开嘛。那你用公民复决，我说实在，公民复决只搞3个法案，然后明年后年大后年3年，啊，够这谁法案呢？啊，每次都发动公民复决吗？我觉得民进党是袂做这种代志，袂去选择这项。对啊，因为伊即摆无成吼，这就是先公会派听啊，先礼后兵啊。就是说哈，如果说我们院际协调，大家下来走一走，我觉得大家都要清楚，就是但是即马嘛，有一个气氛啊，真趣味。民众就明明国民党你法案拢修正啊，无爱送出去呢。不爱选出去所以大家拢咧算嘛，所以你民调落到安尼是有啥物？你有对25%，敢是为着民调？李老师，敢是为着民调？所以伊法案修的，去轻的去啊，伊有策略嘛，伊当然有策略，伊不希望宪法法庭把他们两个又视线掉嘛。但是你这样的表现，民调，我跟你讲啊，这三个法案通过的时阵，我感觉杀伤力没有这么大。可是美丽岛国民党竟然负面评价大涨12%，人民还是有感的啦。就是说你看他最好的时候，对，他最差的时候就是国会扩权法案的时候，他最好的时候就是休会的时候，什么事情都不做的时候，然后发生那个劳动部的事情的时候，国民党最好。李老师是啦，因为因讲这届吼，大家看到像3个法通过。啊，问题因奈为什么这个立法院到后壁才送出一个叫做这个
宪法诉讼法、宪法诉讼法，啊，大家当嘛感觉奇怪，啊，这是咧创啥？迄当阵我讲正，迄当阵阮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阮家己嘛，阮家己嘛唔知到底是咧创啥啦。因为这吼确实是党团，还是用伊即个两个造伪吼，迄当阵伊两个写这个信件啊，邀请请这个立法议长韩国瑜暂缓嘛，送交另外2个法案嘛，给到总统府，到行政院嘛。所以这个时阵，大家看讲有可能啦，这个背后吼，确实有人高人指点。指点，嘿，高人指点。安怎讲？因为吼，先把宪法庭冻结以后，这2个就不能释宪啦。因无法度用透过释宪的方式，去把这2个法案冻起来。哦，所以先上这宪修法。对，啊，这宪修法，对，这个因为即马已经行政院已经决定讲，明仔载到1月2号，而且行政院会因会决定去复议嘛。针对这个宪法诉讼法复议，所以变讲复议的意思是讲，搁送登去立法院讨论表决。啊，当然啦，伊要争取时间，看去甲宪法法庭讲，我要做临时处理嘛。对啊，有可能嘛。所以大家这个时阵都在算这个所谓的这个法律攻防啊啦，已经在算到这步啦。不过你要临时处理，你也是要公布，叫人那个叫做什么扣押还是什么东西的。我已经看到浓烟再起的感觉了，是啊。所以拄啊安尼讲起来啊吼，所以为什么国民党的民调啊一直起不无法度起来吼，啊嘛有淡薄仔落落原因就是伫遮啦吼，因为人民要看到的毋是讲你今仔日拢是咧打，拢算这政治游戏，因为回到头来。简单的理解，你也是唔单是选罢法好啦，也是讲这个宪法法嘛好嘛吼，基本上对人民的感受讲啊，你先说了人民拥有的权利嘛，好，那直觉的认知会在这里啦。啊，你今仔日因为推动了这个修法，但是又不对外公告，还没送交出去哈，所以这个对人民来讲，你刚刚讲你。如果你还是在算公行政院或者是民进党的回应也是虾米？你咧算这的时阵，人民无希望你是你咧算这啊？你讲你今仔日推动这个修法是为着人民好，你要更有底气。我即马交出去啊！吼啊，当然行政院如果有任何复议，然后国会在立法院再进行投票表决。那也是他要可以展现出来的这个他拥有的工具啦。这就是讲以手头来的工具，会使去推动法案的修改，推动相关的一些议案，然后将这些议案通过之后，看行政单位或行政部门执政党的反应是什么嘛。所以我刚讲人民不是讲今仔日讲看到你修法，啊你即摆修法，啊你个离开一直算这，所以迄就是为着党嘛，你要党嘛。好，你们不是希望这，所以说从民调其实血淋淋的做这样的一个展现啦哈。啊，第二哈，当然咱看讲哦，对啊嘛，这个老师讲哦，专家学者有讲到哈，这赖总统可以做什么哈？但是我是刚刚讲，当然啦，这届总统你要有一个高度啊，不是我刚才其实我也呼应，刚才有老师提到哈，就是。你用党主席的身份，反而比较不适当。用总统的身份，其实比较可以。但是面对还是要回来啊！你面对现在目前的政治争议，你依旧对他今天的元旦的文告里面也提到了哈，这个要用民主的方式来解决啊。所以标喜公，我们其实有很多的机制可以解决这些争议，而不用去担心说给那个来讲。朝野对立掉这个开戏这个要可能会对行政院不信任投票，然后接下来行政院要解散国会，然后大家为了避免好像这看起来是一种冲突，但实际上它还是回到宪政体制的机制的运作嘛。所以我是嘛是认同讲，该和解的、该要沟通的，嘛是按照机制来进行。该要游戏规则怎么玩？我们的宪政体制的机制有哪一些工具可以去解决这样的纷争？其实我们要更有应该说
马来大胆的来去看待它啦，或者是正面的来去看待。咱一直咧讲啊，大家来好坐来讨论吼，但是我金足甲看讲，这通过法案还是真正刷来要推杀的法案吼，其实内面迄重要内容基本上无经过好好啊在立法院内面好好啊讲过，吼有诶是。这种要发言的2个3个讲了就讲，你要来表决啦，吼，临时动议要来表决啦。这个无民主的这个定数，我认为这是无民主的定数。你上无法讲完嘛，讲完大家来压人头，输了甘愿嘛，吼啊，这个情形之下是安怎无具体反映在这个民调顶头？只反映讲真侪人要来罢免。不过，执政党以外的这个其他党就感觉讲，出路可行呢。只要我若是部分的人民来受益，我就当搁再做落去。我何必要爱甲你讲这，爱搁要你烧头？杨老师，你安怎看？现在咱来感觉讲，咱立法院对审查这个法的时候，感觉讲足草率的吼，啊来吵吵闹闹，啊一个话一个30秒、3分钟，安尼就互你过。归根究底啊，是咱家己做得来的啦。咱顶届甲国会扩权法案甲否决，对无？甲复议甲否决，透过迄个宪法法庭甲否定掉，你若踮咧共款的这议题，比如咱即个3个这重要法案，就选罢法啦、诉讼限诉法啦、财化法啦，这咱若下美国。上无嘛，审查差不多1个月、2个月以上，甚至我1年以上。我超几工咧对，因为是安怎？因为伊爱开公听会嘛，一个遮尔重要法案，上少都爱开5届公听会嘛，才会使来进入这个院会的这个表决嘛。咱台湾人公听会，甲你否决起来，无要你开公听会啊。咱家己否定咱家己的这民主的定数嘛，啊，搁倒转来讲，这3个法对人民达到咱我先是讲着，这人民关心的权利啊，这3个法拢是很高端的法律呢。咱人民无少感受啦，干那这精英政治的像咱这学者，咱在座这寡人，咱才去关心这个问题啦。一般的老百姓无咧关心这寡代志。罢数量表啦，伊在关心对，你讲对，所以国民党后手要出手的。这巴士量表，这可能在对这政治的这版图产生这个真大影响哦。因为这老大人60岁以上的人，按照这民意调查，大部分拢支持民进党的哦。你若这个人想就讲，我80岁啊，我无法度照咱家己的这经济情况。我嘛要是啊，无法度请一个外劳，拜托，我爱去安尼甲医生2个人去相斗，去斗迄咯，去做假的，这哪会使？这下摆若变成一个迄个争议的不这焦点来讲对民进党是非常的不利啦。对，所以我感觉说这后壁这民生的议题才特别来，这是后壁这决战的这个关口。才要来决战了，面吼。不是啊，我是感觉你头拄仔讲的过程，都是为什么民调会落的原因啦。大概就像杨老师讲的，我嘛唔知你选罢法你收啥物的，我唔知啊。我做一般的老百姓，我嘛唔知你收法你收啥物的。财化法我看无啊，我嘛唔知你是你差啥啊，搁一个限速法可能很多人更不晓得了。是啥物物件？对，但是我知影讲恁国民党伫立法院是多数，伫多数好好啊表决，举手表决就会通过了。为什么不好好的表决？为什么一定要用那种1天之内，然后最严1天之内就通过？然后我招李慧仪招在这里，我从来没有在最后1天院会的时候，突然有一个版本出来，这样子很离谱呢。你讲突然间一个版本出来，这什么意思？我是一个不管是财法法还是限速法的版本，突然当天才出来通过的财法法的，突然。因为国民党好像有智库有4、5个版本吧，然后委员会审的是几个版本，伫院会最后
二读的时阵，佫是已经修正案佫提出来。4点的时阵，咪佫提出另外一个版本。我这种吼，我都歹接受的啦。你要怪国民党，不如去怪行政院啦。因为这个问题财划法爱修改已经差20年啊啦。无啦，我讲，你行政院无版本啊？不是，你行政院哪无版本？就算行政院无版本，嘛是你国民党嘛是伫爱版本嘛是爱伫块委员会整合的啦。啊，行政院无版本，就表示讲我无要修这个法嘛。啊，你要修，你嘛袂用当刚才提出来，这个版本是啥物？等于一读会都没有过，更不用讲委员会了啊。所以他就直接在爱读会里头突然提版本突袭，就像那个国会扩权法登纲黄国昌也很高兴说，我7点终于交稿了，哪有人这种提案提版本的？这立法过程当中吼，所以说我跟你讲，你要那么复杂的内容，大家都唔知影，但是呢，大家对恁国民党已经是多数啊，为什么还要这样子？而且打架都打真的。我跟很多记者交换意见，我觉得这个委员也做过国大代表，对不对？或这个就是以前大家都挤一挤，然后呢就靠一靠这样就好，现在都不是，动刀动枪了。我是做省议员啊，省议员是拍真的哦，真正拍。你那时代是省议员是拍真的啦。你看伊大家，阮就我记者拢讲，伊早拢是拍假的，就是讲。就是为了要表态，我知道你会过，因为你人数多嘛。然后可是我们也要选民交代嘛，所以我要表态解啊，可以的话，今天油压减啊，搁什么低头鞋啊，搁什么各位大家拢笑民进党讲恁今拢派一寡老伙仔出来拍袂赢啊，为什么李焕英变成再讲是无必要逼这啦，咱坦白讲啊，无必要逼这。搁回来变安尼啊，大家拢。足奇怪啊！作为地口之一吼，李老师是安怎有当时对想要一刻才版本出来？当然，行政院无提家己的版本，吼，这行政院要家己提出理由啦。但是想要一个，这是啥物情形啊？迄当阵吼，应该是讲啦，这个财划法咧讨论时候，其实不止国民党内部有意见啦，包括民进党迄边嘛。所以国民党家己内部有意见。当然，因为地方大家拢想要提较济嘛，一定嘛。你钱，迄当阵大家开始咧吵是吵啥？5000亿、3000亿、4000亿，迄当阵大家咧吵，总额是啊偌济，加来若讲比啥物？比人口，比啥？比啥安尼？要安怎去算嘛？迄个公式要安怎算嘛？因为你。到后边一定有一个公式。老师，既然国民党家己就遮侪意见啊，那会落急啦。所以讲哦，这当中就是讲，阮当然知影想，因急是希望讲，今年度啦，因当阵去年咧讨论时候，今年度开始咧实行，变讲，这个中央应该把钱拨互地方的开始运用嘛。所以才咪唔才急点咩？去年这个年底紧互过嘛。所以迄当阵，大家踮咧内部，不管是内部，包括民进党迄当阵嘛，常常咧问讲，但是分袂春车，安尼嘛无好啊。一定分袂春车，因为安怎讲，大家拢知影嘛。你一个地方的立委，伊若想要去选市长、县长的，伊一定想讲，我还分较济啊，因为我应该甲我的选民讲，我替大家争取偌济嘛。即马变讲。你讲高雄来讲，大概即摆高雄立委，常常咧买阮这地的这个执行长柯志恩嘛，讲你莫甲高雄提啊少，问题高雄算起来是第三，提第三个。无比例上无偷较济啦。问题若比这个公司来讲无法度，第二，因嘛柯志恩嘛反问啊。恁若无去争取，因这几个拢无去争取，变我大家拢破顶来，吴老师。对啦，当然讲，一个法案要提出来时阵你没有充分的讨论更不用讲说临时或当天提出来，这个确实是有在立法上的瑕疵啦你明白看嘛？因为为什么这个我们不管是把这个政党这个支持度的这个长期追踪伊当然是会使讲是些这个温度计嘛，都要出行讲的但是咱嘛爱看讲这个民调，它一定是还有其他议题在
调查，要互相影响。所以在议题之间都会互相影响，人民在针对政党的支持嘛，哈所以咱来看讲，你来讲今仔一个法案被推出来，你当然。现在其实立法院也是有办一些公听会，还是有啦，各种修法都有是公听会，只是这公听会里面都唔知啦，无人会去开时间去看这公听会规定嘛，所以基本上这个一个法案它的酝酿期以及它跟社会沟通，它都有机制。但是问题是讲，因为当先协调这个。对啊，所以问题就是讲，即马提出来修法都无重视讲这规定啊。来，我从半分钟和老师所讲，会当来协调这个游戏规则呗。这规则要协调，都要各方拢有一个共识吼，讲这议事的过程真重要，这秩序真重要。双方拢要有这款的这个感觉吼，再有法度坐。即马拢无感觉啊。即马都是用拢要。比如，头来讲，国民党那他冲出要他通过，民进党点咩，门那里查查。